十月十日是李湘女儿王诗龄6岁生日，李湘夫妇为她举办了一场粉红色公主风的庆生派对。当晚，李湘晒出女儿庆生派对的现场照，并感言道：“亲爱的宝贝，6岁生日快乐！爸爸妈妈永远永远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”只见照片中，李湘与女儿同穿粉红色公主裙合影，一家三口一起切生日蛋糕，场面十分温馨感人。王诗龄面对巨大的生日蛋糕，闭上眼睛，双手合十许愿。还有网友发现，王诗龄面对镜头露灿笑时，可以看到她正在换牙。据悉，到场的嘉宾有黄渤、赵文卓、张亮、张艺伟、黄健翔、王艳、金巧巧等女星道贺。微博发出后，网友们也纷纷送上生日祝福，祝小公主生日快乐。余恩苏蒂整理报道。十月十日是李湘女儿王诗龄6岁生日，李湘夫妇为她举办了一场粉红色公主风的庆生派对。当晚，李湘晒出女儿庆生派对的现场照，并感言道：“亲爱的宝贝，6岁生日快乐！爸爸妈妈永远永远爱你，爱你，爱你。”只见照片中，李湘与女儿同穿粉红色公主裙合影，一家三口一起切生日蛋糕，场面十分温馨感人。王诗龄面对巨大的生日蛋糕，闭上眼睛，双手合十许愿。还有网友发现，王诗龄面对镜头露灿笑时，可以看到她正在换牙。据悉，到场的嘉宾有黄渤、赵文卓、张亮、张艺伟、黄健翔、王艳、金巧巧等女星道贺。微博发出后，网友们也纷纷送上生日祝福，祝小公主生日快乐。余恩苏蒂整理报道。